如果走这里面进去，这里面是啥子呢？哇，好恐怖！来，龟龟过来，我喂你。哎呀，你真过来了！我现在能体会在重庆旅游的感觉了。在重庆旅游，光走路都要半条命。这个小重庆，我都感觉到这么恼火了。我刚刚走过来准备骑电动车，结果发现对面有一家什么邓氏家属非物质文化遗产，我感觉应该是很老的店。我去买一下。老板儿，特产就是这个油炸包，给我拿一个嘛。哪一个？嗯，对，是哪一个哟？好的。哦，应该是这个。哇，你买这么多啊？是不是经常买啊？很好吃哇！买到拿回上海。哦，拿回上海。哇，带得远。我来试一下这个，我把能不能看到中间一个洞，里头好像是豆沙还是啥子哦？它这个我感觉炸得很酥脆，上面都是炸得透明了。哦，里头是糍粑。还不错。我现在一点都不饿。我晓得，这个有点像啥子？有点像我们那种就成都的那种炸的那种方糕，但是它那个是软的，就是咬起很舒服。那个就是成都的方糕是炸成那种硬的呢，你们吃过没有？硬壳壳。哇！我吃到中间这个了。我以为中间这个是甜的，结果它口感是又到这个烤鸭了，结果它中间是咸的。我都快吃完了，我还是没吃出来中间这个是啥。反正就是没吃过的味型，很好吃。它吃起一点都不油。好了，我走不动了，我要骑过这个车，骑过去。看吧，我就说他们这儿全部是这个吧，这个楼梯，这又一个这个楼梯。到处都是这个楼梯，这种一模一样的造型。哇，我要下坡了，我要下这个大坡了，一会儿又上坡，一会儿又下坡。骑电瓶车我也觉得好累哦。哎，又走错路了。请沿叠相街向北出发。向龙山摩崖石刻。能不能进啊？不能进。哦，好像进不去了。已经封完了，哎，确实进不去了。问一下人，哎，你好，这个已经封了的，看不到了的。这个已经封了的，进不去。哦，好的，我看一下。算了，还是上去看下吧。既然来都来了，既然我都走到门口来了，我还是爬上来看一下吧。施工公告。哦，没得事，我还可以走缝缝头拍一下。这上面还有个茶铺，对吧？这家茶铺是不是关门了？果然，哎，那儿可以上去。我看这儿写的啥子啊？新祥龙山摩崖造像保护性哦，再重新修整一下，一直修到6月30号。6月30号以后就修好了。看得到不？那个地方，那个地方一直往那边都是。这个我感觉跟我刚才看那个，就是观音佛像有点像，他们就是都是很多手，但是他的手也掉了很多个了。看下这个上面，跟东陵寺的情况一模一样，我发现，就是在这个石壁上雕了很多佛像，然后背后就是住的住家户，住家户肯定是后面新修的房子，以前不晓得是啥，咋光秃秃的呢？为什么这一片是光秃秃的呢？照理来说，这一片墙壁上应该也是雕了很多佛像的，看不到了，肯定是已经垮了。我发现这儿摆了几个佛像啊。我好累啊！我坐一下。哇，头发都吹来中分了。
太热了，内江真的好热，给我的感受就是现在才4月初，今儿没得太阳，做的还挺舒服的。我今天走了16000步了，然后我本来就是想找个咖啡店坐下休息下的，结果我一路上没有看到咖啡店，全是吃饭的，全是小炒，全是吃面的地方。他们太喜欢吃了。好了，我现在准备往那个圣水寺那边去了。我走到这条路，我就感觉跟成都没啥子区别了。走到他们老城，然后走到那个爬坡上开那一节，我就觉得跟成都完全不一样。好，打了个车，准备去看下师傅，准备去圣水寺了。哦，对，圣水寺。圣水寺大概逛得到好久呢？啊？圣水寺大概逛好久呢？逛好久啊？啊。你因为每个菩萨都去拜，他只还是要逛多会儿。好吧，好吧。他一堆菩萨多啊。好的，去看一下。好，谢谢。哦，他的山脚不用爬山的。哎，不用爬山的。还是有噻。哦，好的，好，谢谢。等一下，手机掉了。好的。啊，到了圣水寺。这么热的天，可能也没得啥子游客来哦。就我这么中二跑起来。这是一个广场，然后这2头石狮子。好了，我准备进街了。我看哈，这个地方好像是要买票的了。哦，好，谢谢哈。好嘞。哦，售票处，来扫码直接付。付了哈。支付收款1元。哇，这个门票太感人了！我第一次，好像我去那么多景区，收费的景区哈，从来没有1元的，这个是首个1元的门票。看吧，我刚才西宁市跟你们说的还记得了不？药师殿是求平安的，观音寺我去药师殿，他们求平安，我就去药师殿求财。药师殿求财只有我一个人，然后那个菩萨他瞬间就把我看到了，把我的愿望看到了。他想到那些就是求平安的人太多了，要一个个排队。我一个人求财，瞬间先把我的完成了，好快啊！观音殿，我先大概看下地图吧，因为刚才那个司机跟我说的，这个地方还是有点大。我在哪儿哦？哦，我在这儿。把这边绕一圈，观音殿。哎呀，我刚才没有看到这个那个降什么山，降龙山摩崖造像，然后我在这儿可以看了，这里头也有药师殿那边，这儿有舍利塔。好，跟着绕过去。这个圣水寺唐代就有了，我看它的介绍。然后它为啥子叫圣水寺？是因为它有一个泉，永远都不会干，然后从山上流下来的，然后变成圣水了，所以说叫圣水寺。我去找下那个圣水泉在哪个地方，它就是因为那个泉就出名的，永远都有水，说的是。我往山上走，好清静哦，我觉得这地方。到目前为止，我一个游客都没看到。好像它这个山顶上好像还有一家酒店，这边应该是酒店。又是这个地藏王菩萨，拜一拜。他这个法器比人都还要高。这个就是舍利塔了。我看右边是什么？清德长老纪念堂。清德长老生前所用物品，很多人过来就是纪念，放这个花，摆这个花。这就是他的纪念堂。还有点大嘞，从这边看我摆的是他。义工换鞋，那我就不进去踩了，我在外面走就行了。就读佛学院，我其实一直想去那个浙大，四川那个浙大，就是开车太累了。浙大就是佛学院，全是佛学。他们这儿进去都不需要脱鞋，我感觉有点像泰国的寺庙了。这个地方好看吧？我发现每个寺庙都有一棵最老的古树，
然后古树旁边都挺漂亮的。南无摸摸菩萨，我第一次听到这个名字，拜一拜摸摸菩萨。他为什么叫摸摸菩萨呢？难道要摸一下他吗？哦，这有介绍，让我看一下。宋朝造像，距今800多年。手指触碰菩萨，现真身，能消除疾病。来，我来触碰一下，这个是他喊我触碰的，不是我故意触碰的。来，手碰一下。哇，感应到了。啊，这里头好多鱼哦。这后面是不是？哇，这边好漂亮。这是不是就是这个圣水哦？这么多鱼，我一过来他们就跑了。我好想丢点吃给他们了。我怀疑这里头就是这个圣水是名字的由来。所有山上的水会滴到这个地方，所以这个地方的水永远都不会枯竭。好多鱼。如果那个蛤蟆会吐水就好看。好，我们先去洞里头看一下。循循转动，孕育生命，生生不息。圣水是万佛源觉罗后面的，哦，就是圣水这个，看吧，我们看一下，就从山上这样子滴下来的，而且这个地方可以进阶的。那个山体里头还会进阶的，他们这儿到处都是这个，在墙壁上刻这个石刻。我准备进来了，里头有点黑，看这里面，哇，这个风景，看吧，灵泉圣水。如果走这里面进去，这里面是啥子呢？哇，好恐怖，好深啊，里头深不见底。我看这圣水，怎么喝呢？没得杯子。等一下，我又害怕把它弄脏了，用手接应该没得事吧？来，再试一下。哎，真的不是开玩笑，感觉真的有点甜，这个水，有一股一丝丝的甜味，应该是山泉。这儿也是可以接的水管，这儿放出来，那也是圣水哦，看吧？那我来试下这个味道，跟这个味道一不一样？这个不可能接的是自来水管吧？他们这儿水都用不完。这个就是自来水，跟那个水味道完全不一样。我现在区别出来了，原来圣水跟自来水味道，你们来试，你们来喝一下，真不一样，不是我开玩笑。突然有一个这种，就感觉明代或者清代的这种就是桥，挺有特色的。然后这儿还有一个这个桩桩，他们每一个盆子里头都装了水的，在养啥？哇，好多乌龟！吓我一跳，我刚才以为那个是假的，结果全是真的乌龟，一层一层的叠到中间，他们在晒太阳。来，龟龟过来，我喂你。哎呀，你真过来了，你太听话了吧？龟，听得懂不？哎呀，真过来了，太聪明了，还想吃东西。可惜我没得龟，我没得吃的给你，你肯定要失望了。哦，旁边有一个超级大的，旁边看得到不？这个水底下，这个是鳖，这个是乌龟，这有一个鳖很大。咪咪啊，你打招呼啊，咪咪啊，可不可以摸一下嘛？哎，你不是给喊我过来吗？你过来你就跑了，啊，挺有意思的这个小卖铺老板儿。好了，走圣水寺出来，我准备打个车去东兴老街看一下。我到这儿了，哇，他们底下在干啥？我到这个就是东兴老街了，底下在拍宣传片嘛。然后我上午坐的船，难道就坐的这个船？这写的啥？
历史洪水位307米。难道这个水一直涨，涨到这个位置来了？那不是底下这些商铺全部都被安了？这底下所有的商铺都安完了？哇，太夸张了吧！太夸张了！你这个情景不可想象。然后这个地方就变成全部是开船了。看不到下象棋。我好想去参一手啊！我是象棋高手。哎，这个不是别人小区吗？对，后面就是小区了，码头老巷。内江种甘蔗制糖历史悠久，所以说他们这儿叫甜城。哦，甘蔗深加工吸引大量商船在这个地方。应该当时古代的时候，应该是不是所有就是周边的城市还有远点的城市都在我们这个地方来，就是内江这个地方来去买甘蔗运回去，还有买糖。我发现了这个老街就穿插在就是居民楼前面后面都是居民楼的中间一条老街。哦，我还没走到最里面嘛，是不是？那儿才是最里面。我们再往里面看一下。四川走到哪儿啥最多？四川不管走任何地方，麻将最多。看好恐怖，密密麻麻的。我是不是把这个老街快走完了呀？吃货铺做个小吃货这家店。哎，这个是剪头发的。前面是个学校，全是打麻将的。这条才是他们应该就是游客的老街。刚才我走到生活区去了。这是以前码头的照片，以前码头就这样子的东西。哇，那个时候好繁华，那个时候船的商队。我走完了，这个老街大概转了一圈。咋说呢？它已经比较现代化了。我以为是那种就是纯的就是清朝老街，它现在已经变成居民生活区了。好，准备走了，我要准备坐这个车走了。我跟他说，应该很多人在这个位置拍照。这个拍出去就是漓江，再加上这个牌坊，挺好看的。现在我准备骑个共享电瓶车，然后在他们老城区去绕一绕，然后转一转。我没有做攻略，我只看了个大概，就是景点，然后其他攻略啥都没做。我又开始骑电瓶车扫街了。我在这边，我要去河那个江对面，应该是我电瓶车应该是也可以走这个桥上吧。红绿灯路口直行。我导了个航去江对面。哇，我骑到什么小街来了？这儿可以骑电瓶车吗？哦，可以骑。我以为这是楼梯下不去。哇，烧菜馆。可惜这个时候一点都不饿。哇，我是走到哪儿来了？全是人这两边。哦，我晓得他们在干啥？他们在等学生放学。我以为我走到什么景点来了嘞。哎呀，我这电瓶车骑不上坡呀，全是爬坡的。我不行了，我在这儿乱炫，我还是导航一家咖啡店算了。本来说的随便找的，找不到，太少了。我就导航这家，因为这家兔子咖啡随便搜了下，都在说这家是因为高圆圆去过的。我一般不去网红店的，但是打开都是在说这家高圆圆去的店，然后我就去这家休息一会儿吧。这家咖啡店居然就在这个大千园前面，我来了大千园的，我兜转转，我又回到大千园了。你们如果要来这个咖啡店的话，就顺便把大千园一起耍了吧，就不用绕路了。哎，我又看到他们在这儿拍照了。我先看到他们在其他地方拍，现在跑这儿来拍了。我终于骑到这儿来了。我看到这家咖啡店了，这家咖啡店好像很小，它门口也很小。我进去坐一下吧。比较小清新的店，我先老板帮我做咖啡，我先来杯冰水，太口干了。黄油拿铁，还挺好看的。杯垫放到，干杯。以前小点的时候喜欢烧的，就是很向往上那种品种，没有。其实挺不错的。它这个入口有一股苦涩，但是这个苦涩不是很浓很淡。它这个比纯的拿铁，多一个就是那个什么呢？我怎么形容呢？
黑巧的味道，对，跟黑巧味道差不多。黄油加拿铁，融合的刚刚好。好，老板你收一下啊。好，谢谢。哎，没得事，我赔下你这个。我喝完咖啡，我又有精神了。哎，我这个电瓶车还在这儿，我又准备骑着电瓶车。我刚才坐到这儿喝咖啡休息的时候，我顺便看了下附近的吃的。然后这附近有一家花花小吃店，它里头就是比较综合嘛，啥都有。我准备去吃那个小吃了。说实话，看这家咖啡店，它的门头也很小，然后位置也很偏，就是很神奇。就是它在网上很火，就是因为高圆圆不晓得为啥子跑到他店里头来喝咖啡了，然后就很多人都过来了。味道呢确实还可以，我已经看到了，骑到这儿就看到那么大的字“花花小吃”，向里走。我感觉这个地方也很偏吧，应该是比较出名的这些铺子。他们都不在乎口岸，反正你们都会过来。我去看有啥子小吃。我看介绍说花花小吃的就是品种很多，如果不是我一个人就好了，如果人很多就好了，我就会点很多样，每样尝一下。哎，可惜只我一个人。花花小吃，好多人，这才5点过，这个时候才6点钟，这么多人。第一个就是绿豆沙，我想喝，正好解渴。我看下点啥子。绿豆沙，哎，这儿有图片，看到图片点出来了。一个，就在这儿吃。扫码坐着。好，谢谢。好的。它是坐到可以扫码的。哇，来了！我不是下午在那个哪个地方吃了一碗爱马仕冰粉嘛？那个就是和这个就完全两种风格。那个就是属于新式冰粉，这种我其实对于这种老式冰粉我也很喜欢。看这个就是纯手搓的。现在，比如你想在成都吃这种老式冰粉，一般是吃不到的了。在成都现在都喜欢卖，就是什么，就是加调料的冰粉，因为它卖的比较贵。我反而喜欢吃这种老式冰粉。哇 ，Q 弹弹的，里面的气泡，看，很爽口这个口感，特别是我走了这个路。它这个冰粉一点都不散，吃起。这个冰粉就是，吃起之后有一点点嚼劲，不会在嘴巴里面瞬间就散了。来，再来试下这个。我今天也是体验了内江的甜食了。我今天吃了这么多份甜，吃了这么多量的甜品。看这个绿豆粥，这个绿豆粥，哇，好浓稠哦。它里头加了什么了？完蛋了，刚刚给老板说了，这个是热的。没得事，我比较随缘，啥都能接受。哇，这个小朋友一定喜欢吃这个。它跟平时的绿豆冰沙不一样。它里头是真的加了很多粥，很多米粒，那个米粒都煮得融了，一抿放到嘴巴头一抿就化了。哇，这个绿豆也是一抿就化了，太顺口了。其实我一点都不饿。但是，我突然觉得我可以瞬间把这两个吃完，把这个吃完。这个粥你们一定要点来吃，我不晓得冰的是啥子样子哈，但是这个热的也挺好吃的。瞬间吃完了，强推这个粥，一定要点这个。好，现在我慢慢吃冰粉了，因为我本来就在四川，冰粉吃的很多，就觉得很正常了。如果是外地，比如说外省的。来这儿，他肯定是觉得这个更好吃，我就觉得这个更好吃。好了，吃完了，基本上吃完了。我现在开始买票，我准备回成都了，太方便了，随时都有票。看嘛，随时都有票，而且它班次很多。77块钱我买了2等座，77块钱
就可以坐回成都。我买的这班，我专门买这个复兴号，因为复兴号这班它只需要35分钟。然后我现在准备去拍下内江的那个贵宾室，我看怎么样。好，出发。我还是去骑我那辆小电驴吧。我不喜欢打车去这地方，因为我喜欢骑电瓶车。骑电瓶车随时可以停下来，如果看到有意思的东西了。我跟你们说，骑这个超级方便。这旁边就是那个内江的高铁站，然后这儿门口就是有这个。这高铁站出来左手边就全部停的各种共享单车。等一下，我点一个还车。边的内江贵宾厅是在这个进站以后右边。我去问下支持啥子银行。反正我不买商务座，但是我还是要免费去体验一下，因为太近了，30分钟就到了，35分钟，商务座太亏了。我们银行有很多啊，没事，你说嘛。我有工行、广发，然后兴业这些。广发它有广发设备才是能使用，我们这边使用不了。哦。那个可以，支付宝。支付宝可以。那行，那我觉得，工行可以吗？工行可以。工行是用什么？哪一个？就是它的那个银行。它就会有那个高铁休息厅权益。哦，好的。好的，待会儿。先坐一会儿。好了，帮你们问了，很多卡都可以进这边。有工行，它广发它没有设备，但是它是支持的。然后还有支付宝，然后还有啥，基本上都可以的。而且这个厅很清静，没啥人。然后右边有喝的，那听这个吧，它这边有冻的水还不错。芝麻烧，这个好吃，我上次吃过的。然后这边有热饮 ，OK， 我就要这个。好了，我要回成都了，我要回家了。现在，内江的检票口是在楼上，我现在要上去。然后我们下一期见吧。